家好，欢迎来到民间故事的世界，叙述者是高朗。我们来到今天的故事，民间故事，男子卖豆花送阿婆一碗，阿婆说回家后别喝酒，他这条命也是为老婆婆救的。北宋年间，梁庆县陈家村有个朴实敦厚的小伙子，虽住在陈家村，但小伙子不姓陈，姓李，名二根。其实说起来，李二根的命苦得很，他不是本地人，从小就是个孤儿。3年前老家发大水，他逃难到此，饿得奄奄一息时，是村里的陈婆婆喂了他一碗稀粥，将他救活。陈婆婆70多了，守寡了大半生，丈夫去得早，膝下没留个一儿半女的，于是就将李二根留了下来，这样他才有了个栖身之处。陈婆婆并不富裕，本来家里还有8亩田地，但人老做不动，又无儿无女，那田地就慢慢的被丈夫本家的兄弟占了去。看他可怜，那些人每年会轮流给他3斗米度日，陈婆婆每日将米熬成稀饭，就着自己在屋后一小块地上种的蔬菜，勉强也可以度日。不过如今多了一张嘴，这口粮明显就不够吃了。好在李二根勤快，又是个知恩图报的人。陈婆婆的屋子是2间破瓦房，一到下雨天漏得厉害，屋子里非得放几个木盆接水。李二根身体好了之后，先给陈婆婆把屋子修好，然后到富人家里做短工，赚了一点钱后就去买了鸡精黄豆，自己用石磨磨了，做成豆腐花，装在桶子里挑出去卖。卖豆腐花的来的钱又去买黄豆，如此循环，慢慢的攒起一些钱后，他可以多买鸡精黄豆了。就常常是一根扁担的两头分别挑着一桶豆腐花，他发现挑到镇上去卖，比在临近的村子里面卖能多上几文钱，于是每日起早摸黑赶到附近的镇子上去，豆腐花卖完了才回家。赚来的钱他会给陈婆婆买些好吃的来补补身子，有时是到镇上割半斤肉，有时则是买一条鱼。将菜做好后，他一口也舍不得吃，全给了陈婆婆，自己就吃点屋后菜地里种的青菜。这些事陈婆婆全看在心里，感动得很，逢人便说自己有福，遇上了个好心人。每每此时，李二根总是憨厚地说，若不是得陈婆婆您搭救，我这条命早去阎王殿里报到了。在他的悉心照料下，陈婆婆是过了2年幸福日子的。但好景不长，陈婆婆毕竟年岁大了，在临死之前，她将房子留给了李二根，并且请邻居给做了个证。李二根拿出全部的积蓄为陈婆婆披麻戴孝，将她的后事安排得妥妥当当。1个月之后，陈婆婆丈夫的本家兄弟带着他们的子孙们找上门来，要将这2间瓦房收走，说这是陈家的财产，陈婆婆无权把它赠予给外姓人。邻居为李二根打抱不平，劝他去找村长去大闹一番，李二根笑着拒绝了，那确实是陈姓的房子，我不好占用。他重新寻了一块无人要的荒地，在那儿建起了2间茅草屋，倒也是可以暂时挡风避雨。半年后，村西头有个叫陈春生的中年人找上门来，说是要将女儿嫁给他。陈春生家里有一女两子，女儿叫春花，人如其名，长得如花一样好看，是村里的第一美人。这等好事突然落到李二根头上，令他很是手足无措。这就像天上掉馅饼，还不用他弯腰去捡，自个儿主动塞到他手里面。
陈春生的婆娘是个厉害的，她说虽然不要彩礼，但是对李二根还是有要求的，有两个条件，第一，她必须得做上门女婿，第二，每日卖豆腐的来的钱分文不留，必须全部上交给他。李二根不假思索一口应允下来，这在他看来实属正常，因为自己没有像样的屋子，也没有足够的彩礼钱，实在是亏待了人家的女儿。五日后成亲，成亲当晚他被人灌了许多的酒，早上醒来后，他身上围着一件衣裳，身旁是紧着内衣的春花。春花哭哭啼啼说他酒后对自己太粗暴，弄得一身是伤，痛得很。李二根再三向他保证，日后定不会再这样。春花仍是不依，哭泣不止。后来还是岳母大人来相劝，才哄住了他。岳母查看春花的手臂，手工纱已经没有了，雪白的皮肤上有几处被掐得青紫，不禁埋怨李二根太急色了，不懂疼人。李二根如捏着，不知该说些什么才好，他对昨夜里做了什么事一点都想不起来。岳母提出让两人先分开睡，等春花适应了再睡到一起。李二根不同意也得同意，他是上门女婿，家里没有他说话的权利。新婚的第三日，李二根就如往常一样起早做豆腐，然后挑着去镇上卖，每日赚来的钱全都交给岳母大人。岳母是个很精明的人，他知道一斤黄豆能做几斤豆腐花，以此来算出李二根每日硬卖得多少钱，少一文也不行。半月后，李二根跟岳母提出想与春花同房。岳母说春花的伤虽然好完全了，但心里的伤还没好，她需要再劝劝女儿。一个月后，她再次向岳母提出上面的要求，却得到了一个喜讯。岳母满面笑容地告诉她春花有身孕了，也就是说李二根要有孩子了。李二根虽觉得这事来得太突然，心里有所怀疑，但最后还是选择相信他们，毕竟自己一穷二白，人家能图自己什么呢？岳母还告诉他春花的胎相不太稳定，在生孩子前这段时间就不要睡一个房了。此外，岳母为他专门置办了一个板车，上面可以放四五个木桶，有了孩子就是多添了一张嘴。你每日去趟镇上不容易，卖两桶是卖，卖四桶也是卖，不如就多做些豆腐卖，攒点钱起来养孩子。家里的事情由我与你丈人做，你不用管。李二根这个人素来有责任心，听岳母这么一说，想想是对的，就答应下来。以前卖两桶豆腐花，下午二三点钟就可以回来，如今七八点钟了还不一定回得了家。第二日三四点钟又要起来磨豆子，做好后又拿去镇上卖，这样的日子风雨无阻，从不间断。一日三餐饭是不得准点吃的，一般就是揣几个馍馍在身上，饿了就啃上几口。不到三个月的时间，即便李二根是个再能吃得起苦的人，也被折腾得又黑又瘦。村子里有人看不下眼了，一日在镇上碰到李二根，便偷偷跟他讲，陈春生家里是拿你当免费的长工使唤呢，你得留心隔壁村的张秀才。张秀才，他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李二根这人老实本分，心思又单纯，一时想不到复杂之处。哎，这人欲言又止，想了想还是决定要提点他，跟你没关系，那他天天上你老丈人家去做什么？说完这人就走了。
话也不能挑得太明，事情还得李二根自己去查个究竟才是。李二根将这事琢磨了几日，心里起了疑。有日他特意没等卖完豆腐花，就早早地回了家。一进堂屋的门，便见张秀才坐在饭桌边，与老丈人一家围桌吃饭呢。桌上有酒有肉，春花坐在张秀才身旁，面上红扑扑的，笑得像朵花似的。这磨好的酒菜是李二根自成亲以来从未见过的，春花面上那灿烂的笑容更是未见过。他一见到自己，不是拉长了脸，就是躲在他爹娘的屋子里不肯出来。老丈人一家人见他突然返回家，面上的神情是既意外又带了些慌乱。春花哼的一声起身进里屋去了，张秀才也起身掸了掸那明显干净得很的袖子，拱手与陈春生夫妇告辞，扬长而去，看也未看李二根一眼。李二根面上有疑惑，问岳母：“张秀才来家里做什么？”岳母把眼一瞪：“关你何事？”当着他的面，把桌上的酒肉端到菜厨子里去了，桌上只余一盘青菜。又见他桶里的豆腐花未卖完，当即指着他的脸骂了起来：“日日供你吃住，你倒是学会了偷工夺懒，这豆花还未卖完就敢回家，分明是要浪费我家的钱财。人老实并不等于傻，何况再老实的人也是有些脾气的。”岳母这恼羞成怒的样子，李二根当下便证实了心中的想法：我一个人卖豆花能吃饱住暖，到你家后反而吃不饱住不暖了，你是招上门女婿还是招长工？你要是觉得张秀才跟春花合适，我这边离去便是。李二根说的是心里话，他觉得春花不愿意嫁给自己就不要强求了，再说这段日子自己从未与他在一间房内待过，两人之间是没有一点感情可言的。岳母听后恼怒地去角落里寻了一条扫帚，对着他劈头盖脸的就打，边打还边骂：你胡说八道十魔，张秀才到家中来是为了给两个幼弟讲学，你嚼什么局？你破了我家春花的身子就想跑，门儿都没有。李二根东躲西藏，那晚我吃醉了酒，做梦做我都未知。你如何能证明春花肚子里的孩子是我的？他是不相信岳母嘴里的说辞的，若要讲学不去学堂，来家里做什么？心里越想越起疑，莫不是自己中了美人局？这时屋子里传来春花嚎天嚎地的哭声：娘啊，你们非得让我嫁这个人，说有门手亦靠得住，如今可怎么办才好？岳母给陈春生丢了个眼色，对着李二根骂了句：我女儿要是被你气得个好歹出来，我非拿你的贱命偿还。说完抛下扫帚，匆匆地进屋子里劝说春花去了。陈春生拉了李二根到板凳上坐下，说道：二根啊，你来我家后我待你也不薄，做人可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。你破了春花的身子还想让她嫁给谁去？他这一番语重心长的话语堵住了李二根的嘴，虽说心中的疑虑还未打消，但也莫之前那么生气。人老实就不会把对方想得太复杂。陈春生与李二根谈完话后，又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吃完饭去村里头把剩下的豆腐花卖完。男人啊，就得有责任，担起这个家的重担。李二根点了点头，没再说什么，去灶上添了一碗饭，就着桌上的那盘青菜吃。吃完便推着板车又出去卖豆腐花了。他知道这家人没什么劳动力，
陈春生早年伤到了腰身，做不得重力气活，家中两个幼子年纪都不大，幸道能帮就帮点吧，自己年轻还扛得住累。只是他没想到的是，自己一出门，陈春生就进了里屋，对着那娘俩眉开眼笑。还是张秀才教的法子好使，白白的捡了个替我们赚钱的好劳力。这读书人的脑子啊，就是与旁人不一样，聪明的很呢。陈春生的婆娘也笑道：“赶明儿，张秀才中了举人，我家春花就是举人夫人，有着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”春花娇啧了一句：“娘，他家中还有位妻子呢，怕什么？张秀才会搞定他。”陈春生的婆娘满不在乎地说道：“只要你给他生了个男孩，那下不了蛋的母鸡就得挪窝。”放心，与张秀才说好了，妻子的位置早晚是你的。听罢，春花含着羞低下了头，一脸的得意与期待。三个月后，李二根被岳母告知，春花被他那日的话语给气着，结果早产了，是个男婴。李二根想去瞧孩子一眼，被岳母拦住：“孩子太小了，你整日里在外头，惹上病气也未知，这万一过到了孩子身上，可咋办？”李二根只好作罢，继续去做他的事情。又是一个月过去了，这日李二根同往常一样，推着板车去镇上卖豆腐花，在一个常去的角落里把板车放好。现天色还早，买菜的人不多，李二根从怀里掏出一个馍馍啃着。隔壁两个摊位，一个卖青菜，一个卖萝卜，两位大婶都是同村的，在那自顾自地聊着天，一起感叹唏嘘。李二根横竖是莫啥事，便竖起耳朵听了听。这平常瞧着身子骨强壮，怎么说莫就莫了呢？听闻是一觉睡过去的，他娘家人找了衙门的仵作前去，没查出什么。这样也好，没有痛苦。好什么好呀，那秀才娘子的年纪不过26，什么福都莫想到过呢，底下又莫个一儿半女的可以为他送终。那有什么办法，阎王要带人走，谁也留不住。李二根听着好奇，忍不住插了一句嘴：“两位婶婶，你们说的是哪里的事情啊？”卖萝卜的大婶侧手道：“我们张家村的。”李二根犹豫了一会，又问：“你们说的那死了娘子的可是张秀才？”卖萝卜的大婶笑了笑：“可不，我们张家村与你们陈家村就出了这么一位秀才。”李二根心中惊讶，突然同情起张秀才来：“这什么时候发生的事啊？都快半个月了。”卖萝卜的大婶说完，见来了顾客，便不再闲聊。李二根也打起精神，做起自己的生意来。人一忙，就把先头的闲言碎语给忘了个精光。晌午过后，旁边卖菜的人有已经先卖完了的，相继收了摊子回去。现在是五月天，天气一热，李二根的豆腐花就愈发好卖。今儿也是，还剩一桶了。他想着，与其在这儿苦等，不如自己推着板车沿街叫卖，可以卖得更快一些。就这磨沿着街一路走，果真遇到不少想喝豆腐花的人。经过一座府邸的后门，见有位老婆婆已在院墙下坐着。她衣裳穿得很整齐，只是面色惨白得很。李二根看了她几眼，想着是不是有难处，刚想过去问一声，就见府邸的后门打开了，出来两位丫鬟打扮的女子，两人手中都拎着食盒，瞧见李二根倒是有些惊讶。一人道：“咦，正准备去买豆腐花，就有人送过来了。”另一人道：“卖豆花的。”
你铜力还剩多少？李二根回他道，还剩三碗的样子。目光又瞧到那位老婆婆，她正盯着自己这里看，好似极想吃的样子，连忙改口，只剩两碗了。一位丫鬟不高兴了，你这人怎么回事，说是三碗，怎又变成两碗？李二根陪着笑，不好意思，忘了先前有人订了一碗，等会就要送过去。另一位丫鬟皱了皱眉，他给了多少定金？我们付双倍好了。李二根忙道，一碗豆花值不了几个钱，做人讲的是信用。丫鬟抿了抿嘴，莫再说什么，打了两碗豆花就进府邸去了。李二根将板车推到路边，用碗盛了一碗豆花，递到老婆婆面前。老人家，给您吃。老婆婆怔了一下，面上显得很是惊讶。很快恢复平静，我方才瞧着那丫鬟出双倍的钱，你也不卖，难道是专门留给我的？我可没钱给你。李二根笑道，老人家您放心吃，不收钱。老婆婆接过豆花喝了一口，我俩无亲无故的，你为何要送我豆花喝？李二根回答得很憨厚，我这条命也是为老婆婆救的，人在外头难免会遇上难处，这能顺便搭把手做的事，我有何不可做呢？老婆婆莫再吭声，只是慢慢地喝着豆花。李二根坐在她旁边，耐心地等，不催促。喝完，老婆婆将碗递还给他，张家村出了贱人命案子，你可知道？李二根点头，今早听说了，张秀才的妻子一觉睡过去了。老婆婆问他，我瞧着你这小伙子是热心肠的人，帮他一个忙可好？李二根听着觉得很奇怪，我与他素不相识，如何能帮到他？老婆婆淡淡地笑了笑，此事不难，他跟你一个村的，你只需回去跟他父母说一声，让人解开他头发，查看他头顶便是。李二根大惊，他是被人害死的？您又是如何知晓的？心里惊得如波涛汹涌般，太过于意外了。老婆婆不回答他这话，只是说，若是有人问你如何得知，便说他托了梦给你。李二根连忙应下，那是自然。心道，老婆婆真是想得周到，此番去报信，少不得会被人怀疑。快回去吧，天色不早了。老婆婆说完，又嘱咐他一句，你回家后，不论谁拿酒给你，你都不要喝。李二根平复了心情，应道，晚辈记下了。收拾好东西，与老婆婆告辞，一路赶赶急急地回到村子。在村口，他就拉着一个人问，那人笑道，整日里早出晚归的，也难怪你不知，你老丈人家在村西头，他娘家在村东头。往东边一个方向指了指，前面那座青色瓦房就是。李二根谢过了他，很快找到了张秀才妻子的父母，原来都是相识的人，跟他们把事情说了。他父母本就觉得自家女儿死得蹊跷，这下深信不疑。千恩万谢过后，带着几个儿子赶往衙门。李二根这才放心地去村西头老丈人家。说也奇怪，今日老丈人一家人都在等着他吃饭，说是给孩子办满月酒，让他也喝上几杯。李二根想起老婆婆的话，不肯喝，结果他家人一个个的来劝，春花更是满花笑容，举着一杯酒说，他出了月子就可以跟他同房了。李二根佯装肚痛，我去趟茅房就来。莫等那几人反应过来，便跑出门去了。他在外头躲了一晚上，莫敢回家。第二日一大早，县衙门来了十多个衙役，
将陈春生一家人全都带走。原来昨晚现场开棺，张秀才的妻子真的是被人头顶上钉了颗长钉，这才是致死的原因。而真凶不用说，就是张秀才。他趁妻子睡着将长钉钉入，喂出一滴血，而人很快便死了。据张秀才招供，是陈春生一家人给他出的主意，故而衙役们来抓他们走。当时李二根也被带去了，但秀才妻子的父母证实他跟此事无关，很快便被放回。不过李二根莫再回陈春生家，而是取了自己原先的豆腐担子，又回了他的茅草屋。过了两月，张秀才与陈春生夫妇在菜市口被当众斩首示众。春华虽未直接参与害人，但他不守妇道，按当地的习俗被进了猪笼。李二根莫去瞧热闹，当晚他做梦，梦见了陈婆婆。陈婆婆还是慈眉善目的样子，让他第二日不要外出，就歇在家里等候有好事上门。醒来后，李二根还把这梦记得清清楚楚，他决定听从陈婆婆的话，就待在屋子里，哪儿也莫去。果然晌午前，他的茅草屋外来了一群人，为首的为一中年男子，这一身华服，非富则贵的样子。他旁边簇拥着不少人，连陈家村的村长也在一旁。李二根狐疑，正待开口说话，就听那中年男子问他，前两个月前你是不是在镇上给了位老婆婆豆腐花喝？李二根点了点头，正是。安然啊，可找着你了？中年男子连忙向他下跪磕头道谢。李二根起先莫名其妙，听中年男子解释才知道，这男子原来是梁庆县唯一的举人，姓王。两个月前，王举人的母亲在弥留之际，即想喝碗豆腐花，令人去买来，但他人又神志不清了，无法喂进去。王举人是个大孝子，心中悲痛不已，以为母亲定是带着遗憾离开人世的。这件事让他耿耿于怀了许久，直到半个月前，母亲给他托梦，说是自己在离去的当日喝到了一碗甘甜的豆腐花，他心里是极满足的，没有任何遗憾。又嘱咐王举人定要找到卖豆腐花之人，好好的报答一番。李二根觉得这是小事，不值得一提，但王举人却不肯，硬是要给他一些银两，又带着他去了镇上，说自己有个铺子空着，正好给他做个豆腐房。李二根莫再拒绝，他心里一直有个愿望，那就是有个自己的作坊。后来在王举人的照拂下，李二根的生意红火，娶了妻子，又生了几个大胖小子，日子过得顺遂得很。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，民间故事，书生要跳崖，发现相好的青楼女，后来成仙了。在苏州府西岐山的后面，有一座山峰叫云爱峰，高挺陡峭，十分险峻，几乎无人能爬上去。另外山上多荆棘灌木，虎狼成群，毒虫横行，即便能爬上去也很难爬到山顶。因其险峻，故而传说也多。据说山顶上有神仙，也有神仙留下的房屋等东西，不管是谁，只要能爬到山顶且不会死，就能够成为神仙。当地有一位王书生，考了很多年也没有得个功名，一怒之下，他跟父母告了别，然后带住干粮和水去爬云爱峰了。他心中就一个想法，爬不上去就摔死，省得考不上功名丢人，如果侥幸能爬上去那就成仙。不知道是福大命不该绝，
还是走了狗屎运，王书生一路披荆斩棘，居然愣是爬到了云霭峰山顶上。到了山顶，王书生发现山顶很大很平坦，足有百亩田地那么大，并不像山下看到的那样尖耸。山顶上有许多树木花草，郁郁葱葱，倒也不冷清。此时王书生看到对面似乎有一个女子，看穿着打扮应该不是鬼神，因为衣服跟普通女子的一样。王书生好奇，慢慢地走过去。那个女子本来在树林中一棵树后面，察觉到动静后也探出头来看。王书生靠近后这才发现，眼前的女子并不是别人，而是他七年前的相好苏州名妓谢琼娘。不过这些年王书生一直忙着考试，也没多少钱，所以后来就不再去找谢琼娘快活了。这么说来，两个人还是老相识。谢琼娘显然也认出来王书生了，她很高兴，上前拉住王书生到了一处茅草屋里。原来这里的茅草屋就是谢琼娘所建，因为山顶没有人，所以茅草屋也就没有留门。附近和屋里的地上都铺住松针，足有鸡翅厚，踩上去软绵绵的，很是舒服。到了屋中坐下后，谢琼娘说了，我跟公子离别后被汪太守捉住了，汪太守本来就想霸占我，但被我多次拒绝，又见我与公子私下好了，于是找了借口把我抓到府衙，让衙役脱了我的衣服，打了我许多板子，我的臀部上的肉都被打没了。王书生吓了一跳，忽然后退一步，颤抖地说，这么说你已经死了，你不是人是鬼。谢琼娘啐了王书生一口，说，当然没有，我虽然身受重伤，但却保住了性命。那时候我已经遍体鳞伤，我本是白玉一般的女子，却落得如此地步，不是很丢人吗？再说了，当日汪太守把我脱光了衣服，当住众人的面让衙役打我，我还有什么脸面活着？因此我辞别了保姆，以上香为借口，判死爬到了悬崖上，然后纵身跳了下去。王书生明知道谢琼娘莫死，还是忍不住问了出来，这么说你跳下去摔死了？谢琼娘呸了一声，继续说，幸亏悬崖下面有许多藤萝，我跌在了上面没有摔下去。后来有一位白发老婆婆救了我，她让我吃山顶上的松花，又教我呼吸吐纳之术，几天之后我就变了，不会寒冷也不会饥渴。一开始风吹日晒我还觉得难受，一年后我连风霜雨雪都不怕了。于是我拜婆婆为母，做了她女儿。老母在前山住，有时候来看我。昨天她来告诉我，今天我会和故人见面，因此我才到山林里，没想到看到了公子。说完后，谢琼娘又问，汪太守死了吗？王书生说道，我不知道。对了，你不是成仙了吗？怎么还对汪太守怀有怨恨？谢琼娘说，怨恨，其实如果不是汪太守打我的话，我怎么会成仙呢？所以我对他只有感恩，可不敢怨恨。只是昨天老母跟我说，他去天庭游玩的时候，看到打我的汪太守正在被天神用神鞭打呢，我怀疑他死了，所以才问你。王书生又不懂了，问道，你是妓女，他是太守，他打你似乎也可以啊。谢琼娘又说，怜香惜玉但是不动心的是圣人，怜香惜玉但是动了心的就是凡人，
如果不知道怜香惜玉的，就是禽兽了。我们知人知面不知心，但是上天却能看透人心，也会杀人诛心。汪太守故意打我，当众羞辱我，不知道怜香惜玉，禽兽不如，所以挨打。而且他曾经曲意逢迎上司，犯了很多罪。听完后，王书生又问我，听人说仙人都是清流，你在青楼多年了，怎么能成仙呢？谢琼娘不屑，白了王书生一眼，说我是青楼女子，却不是我的本意，是有人把我卖到青楼。再说了，青楼乃是你们男子所设，也是你们风流场所，怎么能说我不是清流呢？更何况男欢女爱，人之常情，万物皆有，我只与你一人好过，怎么就不是清流了？还有，我告诉你，放下屠刀立地成佛，我既然离开了青楼，又做了忏悔，也就没有罪了。倒是那些贪嗔怒等罪孽更难洗清。于是王书生又说自己来到这里就是想成仙，还说想住在茅草屋里。谢琼娘并不拒绝，说你想住在这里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但是你想成仙恐怕很难。说住，谢琼娘脱了外衣叠成方块装若枕头给王书生用。王书生一看动了心，抱住谢琼娘说住情话。他摸了摸，发现谢琼娘臀部并没有少肉，确定她真的成了仙。此时谢琼娘也不拒绝，王书生上下其手，谢琼娘依旧正色满脸严肃。王书生听到外面有动静，看了看发现门外有不少虎狼猴子等动物，有些探头看屋里，有些敲门呢，还有些瞪大了眼睛看住二人。王书生觉得尴尬，语心忽然就没了，他抱住谢琼娘端坐住，不再搞小动作。到了半夜，外面动静很大，似乎很热闹。王书生借助月色一看，发现有很多名马马车，还有达官贵人络绎不绝。王书生不懂，问谢琼娘是怎么回事。谢琼娘司空见惯，说这里每天晚上各路神明都会来相聚，或是取乐，或是谈天，或是别有大事，你安静一些，不要惹他们。天亮以后，谢琼娘对王书生说，你的亲人朋友都已经到了山下，他们都是来找你回家的，你快下山吧，别让他们担心了。王书生不肯，坚持要留下，要做神仙，要陪住谢琼娘。谢琼娘耐心地说，我们之间会后仙缘的，你那时候再来也不迟。说住他就拉住王书生要送他下山。趁着王书生不注意，他猛然一推，王书生掉落悬崖了。王书生不觉得害怕，看住谢琼娘，发现她站在云雾中，看起来对自己也有点依依不舍。过了好大一会儿，谢琼娘才不见了。落到山下，王书生并没有受伤，他踉踉跄跄跑回家齐。到了路上，他发现父母、哥哥和妻子都在山下哭呢，一个个都很伤心。王书生走过去，家人吓了一跳。费了半天的力气，王书生才解释清楚。原来王书生已经离家快一个月了，家里人说他已经死了27天了，马上到四七了，死后第一个7天叫头七，后面以此类推，所以来这里祭奠他。后来王书生回到家中，暗中去问汪太守的情况。从县衙里的熟人那里，王书生了解到汪太守确实死了，而且死了半个多月了。故事到此结束，
谢谢您看我的故事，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，谢谢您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，再见。